采访过越南共产党代表大会的英国广播公司越南语部记者，在中文网上发表采访中共十八大的心得。他说，采访中共十八大与采访越共大会类似，例如僵硬程序、严密的保安和控制、最后一刻才发放记者签证等。对外国记者来说，没有什么能够自由获得的信息。十八大召开前，藏区一天内发生6起藏人自焚事件，引发数千人参加抗议示威。总部位在伦敦的人权组织自由西藏青年说，青海省黄南藏族自治州铜仁县的大街小巷增加了许多武警和军车。年底两个月，原本是车市销售旺季，受到中日钓鱼台争议影响，日系车商首次跌出销售排行榜前10名。大陆全国乘用车市场信息联席会分析，从9月开始，日系车商销售量集体下滑，丰田、本田相继被踢出销售量前10名，仅东风日产销售量下滑到第9名。上海东方早报今天报道，根据交友网站的民调，上海地区男性最希望女方抢着买单，期待 AA 制，也就是平摊费用的男性比率占中国大陆之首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